空军一架 F-16V 的战机在11号失事坠海，当天同型机全面的停飞特检，事发超过了一周。今天 F-16 型的战机将会全面的复飞，执行战备以及训练任务。其中嘉义空军基地的 F-16V 会先飞双座机，再飞单座机，在早上的7:40左右，低架次两台起飞。至于花莲的 F-16 战机，无论是否够改，单双座机都会全面的复飞。